谢谢你称赞呢。那他推哪一个台车？开锁。对啊，你们那么辛苦，当然要表现一下。不好意思啊，哇，要8个月了，这是炸鸡排，来，就开动，开动。开动哦！啊，为什么要帮我做啊？爷我想要拿筷子自己夹来吃。啊，没有。啊，嗯，吃你要这个哦，吃菜吗？先吃炸鸡哦，好我要好吃哦。吃菜。好。哎呦呦，哦好厉害好厉害，好厉害！有拍到脸吗？是是重要。啊，没有，我老婆说没有啊，还问，太可惜了。它比较高啊。好吃哎，哦，好吃吗？对啊，有啊，这是什么？韭菜，对，准备咬一口，嗯，好吃吗？你也咬开小口，戳上去，好脆啊！嗯，你就筷子我戳进去啊。听到那个酥脆的声音。对啊，你不会吃掉就吃掉，还好。我看一下这个，哎，巧虎，巧虎，哦，好棒哦！哦，真的很不错哎，真的很不错。今天要准备搬家喽，到打包的差不多了，70%吧。这边还乱七八糟的。好，加油吧！这一台是我们今天租的货车，对，今天就靠它了，要通通自己搬，加油！哇，现在在搬冰箱啊！这个拖车是怎样？天哪！操也不是，干，为什么这种年纪要玩大陆水？不要，等一下，没有，不会要。搬的第一个家具成功。今天孕妇的工作就是坐在这边顾车了。经过了大概1小时吧，第一车塞满了。太厉害了，好棒啊！加油！现在抵达目的地了，要慢慢的把货卸下来。加油！风好大！呜！意外事故，冰箱坏掉了，找人家搬家的钱已经付出去了，学费好贵。
跟他相处1年多而已，这个被敲烂了，心好痛哦。唉，虽然刚刚有意外事故，冰箱爆了，还是要重振旗鼓的来办第2趟。开始在慢慢把东西搬进来了。好可怜的冰箱，哎，看了就叹气。然后床目前还没搬完，今天晚上应该可以睡啦，就仅次于睡觉而已。这边也都还空空的，唉，不知道还能不能用。唉，好可怜的冰箱，难过啊。好啊，先这样咯，拜拜。可以 ，yes。好，你走进去。哦，原来。挺特殊。有没有什么有？有。对。好，推到。OK。推到。